这别墅叫张双喜捉妖，传统相声八大队的节目挺难得。为什么呢？解放前这个节目好多说相声都说，后来就失传了，只留下这么一个名字叫张双喜。也有的演出的时候贴名字叫张双喜奇闻，但是更多的人啊说叫张双喜捉妖，只存了一个名字，说具体怎么着没人能说全了。我小的时候在天津学评书的时候，有评书界的老先生有知道大概齐的说这么几句，哎，当中有这么点玩意儿挺好玩啊，如何如何，再深说也说不上来。找这个节目找了好长时间啊，费心费大。大约在2006年我去南京，我遇见了张永熙先生，相声界南张北侯张永熙老前辈，酒席宴前说闲话，我就说起来了，我是有这么一个节目叫张双喜。老爷子说我会啊，我演过这个，当初在茶馆里边说演的时候观众特别爱听，但是呢如果散场晚了观众会害怕。有人喊不走了，你以为买了票就等于分房了啊？说这个故事跟别的故事有区别，什么区别呢？说听这个也捉妖也捉鬼，它不像演绎的，但你听着就这么真，你会相信这是真事儿，你这就可怕了，不是太好了。老爷子您给我念叨念叨，因为在这之前不管是北京的天津的我问了一溜够，好多前辈都问过了，我说不知道。张先生一说这个太高兴，您说了吧，但是您想一吃饭人也多，酒席宴前的啊，鸡一嘴鸡一嘴的啊，他们这说都什么人啊。老头呢一共给我说了有不到15分钟，大概其如何如何怎么怎么样，说了1刻钟，这当中还不断的有人插嘴，我对这个节目多少有点模糊了就啊。后来满处再问人没有消息，后来给天津电视台拍这个清官巧扮家务事来串戏的杜国之先生，你不想杜国之都知道，说闲话，我说问您个事儿，张双喜你知道吗？杜先生乐了，说那玩意儿我们上赵佩茹先生家串门去，赵先生念叨我，我说太好了，我说你说说吧。杜先生说念叨完就忘了。我说您想吧，他就拿拍戏的剧本翻过来，想起点了就写点，写了5张纸，这样呢我比原来又多了一点，但他写的这跟张先生念的不挨着，人名都不一样啊。我有了这个呢，我一看我就更糊涂了。事又凑巧，不久我去深圳，深圳那儿搞一个曲艺大赛啊，非让我当评委去。我说当那玩意儿干嘛呀？啊，说没事儿，人都票友，您跟着来玩去。我说行。到那之后，主办方递给我参赛的名单，一看里边有一位郑小山，吓我一激灵。陕西相声名家郑小山先生，我说老爷子怎么会参赛，而且在陕西怎么上深圳来了？请过来问问吧。一聊天，人家儿子在深圳，老爷子过去看孙子去了。一聊闲天，我说张双喜您会不会？他说我是不会，但是我弟弟会，他弟弟亲兄弟郑平安，也就是郑文喜先生，不玩太好啊，全长宝先生的弟子。把电话给我，回北京一打电话，郑文喜先生呢在洛阳呢啊。一说这事儿老婆挺高兴，说你啊找我一趟啊，2钟头我就让你明白这怎么回事儿，多深的嘛啊。好啊，不久呢他就回了陕西西安了，我在北京随时通电话，老说这个事儿，我得去一会儿找您去。但是呢后来张文顺先生去世，我们就忙活这白事，在忙活白事的过程当中惊闻噩耗，郑文喜先生去世了。
我说哎呀，问点东西多难呢，啊，就这一老先生会这个，先生您人没了，怎么办呢？当时我们就给张先生料理来事，所以去不了，啊，发去一份唁电。当时确实给张先生忙活白事也没去了，啊，一直就想这事，很遗憾。等到宣传三笑才子佳人宣传电影的时候，去到西安，给了我一个惊喜。陕西青年曲艺社苗阜先生是郑文喜先生的义子干儿，以及郑先生亲儿子郑同伟，两位到了三笑的现场，送给我一份录音，说是郑老爷子临终前的遗愿，这个一定给郭德纲送去。3小时零14分钟，郑先生的孤本录音非常的珍贵，是我所得到有关张双喜的资料最详实的一份，当然也没有结束，也不是全的，但是已经难能可贵了，啊，说感谢郑先生，老爷子到死之前还想这个事儿，更得感谢人家的后辈传人，一直想着这茬呢，啊，我把三位老先生东西揉在一块儿，我才看出来是这么个故事，而且还不全，没有办法。又重新编纂了一下，又把我小时候听评书界跟我说的张双喜的故事，这都揉了一块儿，费了人劲，这才有今天这张双喜捉妖。哎呀，要不说挖掘点东西不容易呢，我跑趟天津，啊，天津电视台录一个相声，找五子，我田立和先生、魏文亮先生，我们仨。跑台聊天，我说这个张双喜有人知道吗？俩老头直摇头，说我们那会儿年轻，老先生都说我们不爱听不爱学。旁边啊，张文霞老师是田立和先生的夫人，也是说相声女相声演员，她父亲相声前辈小可怜。老太太说你喜欢这个，我给你念一个吧，王小挖参，也是失传的八大棍儿啊。这爸爸上东北挖参去了，出了什么意外，碰见妖精了，孩子怎么再去找闯关东，这么一个活啊。我说张双喜，张双喜真不知道，所以这个活是得来不易。当然了，听名字您就知道了，捉妖这里边有妖精有鬼什么都有，但是咱们先说到头里边，咱们不迷信，这不是说你看西游记灯就黑了如何如何，不是，好多事情前前后后它是有关联的啊。我记得有这么一个小故事，对我启发特别大啊，甭说哪个朝代了吧，江苏常州府武进县有一个念书的孩子叫马世林，家里有一小楼，在楼上天天打开窗户跟这儿念书，楼对过有一卖菊花的老头，姓王，王大爷，两家街坊，那在这儿，他在这儿啊，天天早上起老头跟那儿浇着菊花，这孩子跟着窗户这看书，看腻了抬头看看花儿，一会儿就是老头嘛，王大爷。有一天老头那儿正浇花呢，又打这边来大个挑着两桶送粪的啊，挑着桶往上走，跟老头矫情起来，老头一推他，送粪的这光机扔那儿，脑袋磕台阶上死了，老头也没说话啊，把门关上了，小孩也吓坏了，待会儿地保们都来一验尸，说这人呐自己失足跌死的，所有人都认为这是失足跌死的，唯独马世林这孩子看见了，不是，亲眼瞧见，推，给他一推摔躺下了，但这个事儿就算没人知道啊。后来一晃过了多少年，有一天这孩子跟窗户这站着，清晨起来又打那边恍惚惚来一人，一瞧挑粪那大个挑着桶又过来了，小孩吓坏了，我眼花了吗？仔细再一看，就是他。这时候来了，到这转了一圈，奔旁边有一家姓李的财主家去了。啊，隔着墙这人就进去了。小孩明白了，这叫转世投胎。这一听人这家出喜讯了，生一大胖小子，马世林就知道这里边准有事，我看着吧。啊，这家得一大胖小子，一点点长，长到7岁了。卖菊花老头80的。有一天这孩子站在自个儿家窗户后边干嘛呢，轰那鸟玩啊，轰这鸟，一轰两轰没轰了，捡起块砖来啪一扔，这砖出去整奔那边2楼，浇菊花老头一探脑袋，吧唧歇脑袋上，咣当死那儿了。马世林叹口气，天理昭彰，报应循环呢，旁观因果，
谁能看得出来，谁能想象得到是这么回事儿？所以说大千世界无奇不有，包括到现在好多事情也是科学无法解释的。好多事儿你说咱们瞧见了或者如何如何，这咱们知道，但有的事儿是科学无法解释的。有这么一个医院，咱别说是哪儿，一个大医院特别好，但是重症病房连着出事儿，上午11点准死人，着手专家来不管用，查不出来啊，公安机关也纳闷，这出什么事儿啊？上午11点重症病房准死人，有的没事儿，刚才看挺好，给药吃，什么测血压都好，护士出去一会儿，11点10分再回，人死了。科学无法解释啊，但是后来是解释出来了，公安机关也介入，才发现每天上午11点，清洁工打扫卫生，拔了插头啊，插上他那个吸尘器。拾得干净，还得把那再插上啊！那是46个。说这个事儿啊，说这个事儿，就是哪个医院，咱就别说了啊，省得人打我啊。闲话少说，书归正传，给您说这段长篇的单口相声啊，张双喜捉妖，什么时候的事儿呢？清朝乾隆年间。发生在北京城，这地儿在哪儿啊？西直门外高粱桥，也有叫高粱桥的。我们有一铁片大鼓，高粱赶水，说的就是这儿啊。说当初一员大将高粱去追那水去，北京城的水啊让龙王带走了，去追去了，水追回来，但是小将军英勇就义，所以后人为了纪念他，给这桥起名叫高粱桥，年深日久改名叫高粱桥，这是民间传说。实际上这个桥是元朝末年建的，那会儿没有大名啊，姑妄言之，姑妄听之。在想当初，这个西直门外高粱桥这儿风景宜人，天清水碧，鸟语花香，小溪潺潺，踏青的好去处，十里长堤，好看之极。而且它的桥西也是控水闸，进北京城的水跟这儿控制流量啊，就说站在那个河边上看里边的鱼啊，跟那儿直翻花啊，风景优雅之极。就在高粱桥的附近住着这么一户人家，一家三口，不是多有钱。你想啊，有钱的人都得住城里啊，住的城外是穷人。这家姓张啊，丈夫妻子带着孩子，丈夫叫张大愣，就那名张大愣，大老爷们儿，尾巴的个儿啊，只合为生呢叫打拔叉。什么叫打拔叉？就是什么都能干，打短工也行，木匠也行，瓦匠也成，你说种地就种地，赶车就赶车啊，什么活都能干。旧社会管这种人叫打拔叉，全面发展的技术型的人才啊，你搁在哪儿都是个材料啊。媳妇儿呢姓李，两口子有一小小子叫张双喜，孩子可爱聪明啊，小胖小子8、9岁，人见人爱啊。而且这孩子呢嘴儿甜，没事站在门口街坊四邻的啊，二大妈三大叔瞅见就喊，跟谁都打招呼，好孩子。这两天张德愣接了一活，给人家盖房去，瓦匠他也行，你看什么都行啊，缺什么来什么，说哪儿说相声短个底他也能给人传一个，哪儿唱单弦短一盘弦他就行，就没有不会啊。跟媳妇说那儿盖房帮忙，我得2-3天才能回来，你们娘俩晚上睡觉关好了门，你看着孩子。哎，张德愣呢就打工去了，家里边剩下娘俩弄点家常便饭哄着孩子。没事呢，这媳妇呢给人家缝缝补补，做个衣裳，
有谁家找帮忙拆个累了，什么都干，贤妻良母。早晨起来，媳妇儿跟这儿收拾屋子归置，一回头一瞧不对劲儿，往常啊双喜儿一起来高兴兴蹦蹦跳跳啊，吃点东西推门出去玩去，今天这孩子坐在那儿抽抽搭搭的，当妈的心疼了，儿你怎么了？我那小鱼儿死了。小鱼儿他有一个粗瓷的碗，里面有一小金鱼儿啊，你要说大户人家的孩子啊，要什么买什么，这个家庭孩子想玩没有什么啊，门口瞧见过来卖小金鱼的呢，买一条吧，买一条，再饶一个吧，也不要钱啊，孩子还挺喜欢啊，弄个碗跟里边养着。您琢磨呀，那小鱼儿搁碗里边它水也浅啊，活着也不欢畅，但是每天孩子都高兴，外边跑一圈回来跟小鱼儿这儿说话，怎么样啊，挺好的啊，聊天。今儿一睁眼一瞧这鱼不动活了，孩子眼泪下来了啊，跟这儿抽的，就这一小伙伴小鱼儿死了啊，难过啊。他妈看看他，行了扔了，不行我舍不得啊，怎么会死了，昨天晚上还挺好的。哎，大妈心疼，不要紧的不要紧的啊，回来那什么待会儿妈出去给你买糖吃啊，完事买那个糖葫芦啊，再给你买个小狗玩行不行啊。嗯，哎，再一低头，这小鱼儿跟着碗里就活动，小孩看看，我能弄死他吗？怎么着，这要死了能吃糖能买小狗啊，我能弄死他吗？我他妈气的，出去外边玩去，别轰出去。一间屋子半天炕，跟屋里收拾东西，闲着在跟前不愣碍事儿，轰出去了，开门跑在这儿啊。他这儿的房子呀正是穷人们盖的，不像说城里边哪哪胡同啊什么井井有条的建筑，没有，都是穷人，你搭两间我搭一间，天长日久了呢也是一个比较繁华的社区，但是并不规矩啊。小孩站在这儿，早晨起来就没起的呢啊，谁打着过都跟人打招呼，二大爷您好，三奶奶您好，老叔您干嘛去，嘴儿甜，谁都喜欢。正跟这戳着呢，有打这边来了一个尼姑，尼姑大伙都知道，出家人是女的，这俩字儿是中国人发明的啊，人家本来不叫这，这个尼据说是印度语的发音啊，说是女性的意思，而且呢有这个尊重的意思，中国人嘛，女的叫个姑娘叫个什么呢，哎，尼姑，就是咱们给人编出来这么一个称号。这尼姑离着不远，桥网的边上水月庵是那儿的尼姑，这是出去打这过啊。张双喜跟着站着，尼姑打这过，这尼姑啊法号叫静秋，这一走一回头瞧见双喜了，觉得小孩挺好看，浓眉毛大眼儿，小嘴巴红扑扑的，扑哧就乐了。双喜有一好处，好跟人打招呼，一瞧人冲自个儿乐呢也跟人打招呼，和尚好。静秋心说哪儿的事儿，这孩子你瞧瞧，我是女的，和尚媳妇儿好。静秋气，你躲开我，这一扒拉他，人家走了，这一扒拉他呢他没站好，脚底一滑咕噔坐一屁股墩儿，本来心里边就不太舒服啊，坐在这儿抽抽搭搭，你说我这推我啊，哭了会儿，哭了会儿没人理他，站起来了，往这边瞧，这过一和尚啊，和尚看见了，孩子哭什么呀，你媳妇推我。吓和尚一跳啊，最后说八道的孩子，我怎么能有媳妇呢，就刚才过去你跟你呀、啊、
剃光头穿你这色儿衣裳，是个女的。嗨，孩子，要不说你小呢，啊，那可不能喊和尚媳妇儿，没打你就便宜你了。那我叫什么呀？嗨，你叫成大姑也好听啊，是不是？啊，行了行了，别哭了。和尚走了，小孩跟着玩。一会儿的功夫，尼姑又回来了，打过一过，双喜迎上去了。大姑好。尼姑高兴，哎，这不就对了吗？谁教你这么喊的呀？大姑父。把静秋气的呀，我跟你聊不到一块儿去啊。老佛爷保佑，今生今世我别看着你啊。尼姑骂着衔接就走了。